我是乔飞的新老板。你胡说！你做了就承认，赖个什么劲儿？你现在就把那个滚动啊给我找过来，咱们当面说清楚，我有没有要跳槽到他的公司？我有的话，我滚出高饭院；如果没有的话，你给我滚出高饭院。对不起，想哭就靠在我身上哭吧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，亲爱的翻译官。